这个大哥叫量一下这个大小臂到底有多长啊？也不知道它用来干嘛的啊，估计夹树啊什么的。我们把它放下去吧。HUYUNDAI， 我们把它伸出去，大概量一下吧。它应该是准备用来上山夹树的啊。怎么烂了？轻轻一扔就烂了。就那么漏中呢？哎呦，哎呀，哎呀，就这样吧。应该放在那个大臂根吧，量一下这个大臂有多长啊？那个销那里吧，啊，拉直吧，我看一下啊，这里是多少米？4米啊，这里大概是到这里吧啊，4.6米左右啊，4.6米左右这个大臂，啊，没有，我见他们是这样量的，我拉直的不，4.6米左右啊。好，再量这个小臂看一下，我收一下看，收一点，4.6米哦，刚才这里是2米啊，哦，2.5米，4.6米加2.5米是多少呢？4.6米2.5米7.1米，是不是？7.1米啊，大小臂长度是7.1米。好，看一下这个动作啊，也是比较舒服啊，开起来啊。顺便量一下这个链条的宽度。拿这个来压一下吧。顺便量一下这个链条的这个宽度啊，链板之间的宽度大概是2.5米啊，非常准的了啊。这个是以前用来挖水沟的量的这个卷尺。好，大概量好了啊，大臂是4.6米，小臂是2.5米，大概加起来是7.1米，然后链板与链板之间的宽度2.5米左右，收工。